好，这一次台风带来强劲的风跟雨，那么因为风速达到停驶标准，所以台北捷运呢紧急宣布，包括文湖线、淡水线等等高架平面路段，从今天上午的11点开始就停止营运，有不少旅客搭车扑空，只好改搭其他的交通工具。那么另外还有旅客啊，则是遇到列车紧急断点。各旅客，由于作业的需求，目前实施断电作业，列车将会跳紧急照明，各位旅客不用慌张，谢谢。乘客搭到一半，驾驶突然广播列车要断电，地点在淡水线北投旗烟站，为了安全起见，断电下启动紧急照明。康瑞台风还没登陆，大台北就出现风雨，风雨一波波打进北捷轨道，铁轨积满水。为了安全起见，北捷紧急宣布平面跟高架路段停驶。有乘客不知情，搭车扑空，只好叫家人来接送。小的停驶，对。然后你现在怎么办？现在等我先生来接我。目前没看。我搭捷运。不知道他停驶了吗？对啊，不知道。由于瞬间风速达10级，因此台北捷运紧急宣布，包括了文湖线以及淡水线的平面高架路段通通停驶。而这也是继今年7月23号凯米台风袭台后，文湖线再一次因为台风停驶。包括文湖线全线外，淡水线圆山到淡水站、北投到新北投站以及7张到小碧潭站，星期四的11点起都停止营运。其中淡水线终点站变名成西路站，往士林、北投、淡水都停驶，乘客只好改搭其他交通工具。北投那边。然后那你现在怎么办？叫接车。所以你叫车叫了5分钟，你还要等20分钟车才来。嗯，我工作完出来是市府站啊，所以就不能直接回来，这样就只好再转接车。最机场捷运尽管没有达到停驶标准，不过午后也降速行驶，列车无法按照时刻表照表操课，营运也会是风雨调整，只能请乘客见谅。康瑞台风袭台，尽管没从北台湾登陆，强劲风势下，北捷部分路段也不得不停驶，维持行车安全。东森新闻江城陈宏仪在台北采访报道。